还用我记啊？来我来。哎，完了，不让我喝，非得让我喝，喝完车都开不了了。你瞅瞅我媳妇儿，气囊的，还行，没拿家伙事儿，可下来了，一会儿咋应对？这咋的喝这些呢？哎呀，媳妇来了，几个菜喝这样啊？哎呀，这不老蔫儿吗，说啊，他家杀猪了，非得找我喝，这喝完我也开不了车了，我怕进沟，这大冬天的路还滑，这不为我自个儿的安全着想。谁管你进不进沟去，还得折腾我一下子。你说你不没啥事儿吗？你不，我咋没事儿呢？我打麻将呢。哎呀，打麻将就不就打麻将这点事儿吗？哎呦，打麻将不得用钱吗？啊？啊，行，安全带系上，还用我系啊？来，我来。哎呀，勒着我了。哎呀，轻点。哎，系好了啊。那啥，媳妇儿啊，你跟谁玩的呀？都啊，啊，我就跟洋洋他们好几个人。那你咋来的？我打车来的。打谁车呀？出租车呗。谁车？出租车啊。那没事儿，花多少钱啊？花30呢。花30啊？1块钱一公里，30公里也行，正对。没事儿，是不是给你那些，给你一打着呢吗？够用。媳妇儿来了，你咋才来呢？太喝这样啊！我这都舌头给你撑住了。